借过一下。豆豆，你已经好久没回过家了，我知道错了，今天我特意带着妍妍来给你道歉的。是啊，嫂子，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，你就原谅涛涛哥吧。豆豆，咱们夫妻两个别再这样分居了好吗？行啊，我也不想再分居了。我就知道你还是放不下我的。直接离婚吧，不用再追着我道歉了。犯错的人没有错，一直原谅的人才有病。嫂子你好，我是涛涛哥手下的员工，我叫妍妍。妍妍，你怎么来了？涛涛哥，我的计划书做好了，虽然知道您今天休息，可是我总觉得在手机上汇报容易出错，所以特地上门汇报，还给嫂子带了些宝宝用品。进来吧。来，吃个水果吧。嗯，好甜啊。妍妍，你也尝尝。嗯，好吃。我发现嫂子就特别适合当我们的产品模特，你看她眼圈够黑，眼纹也够多，如果这样的瑕疵我们的遮瑕都能遮住的话，那效果肯定会很好的。确实挺不错的，但你嫂子肯定不行，她怀着孕呢。来，我们接着往下走。我再给你展示一下她的延展性。淘淘，你什么时候回来呀？饭菜都热了好几遍了。你先睡吧，我赶项目呢，在公司加班。淘淘哥，喝杯咖啡吧，肩膀酸酸，我帮你揉一揉。我记得上次第一次还是你带我来的，对吧？哎，你哪个部门的呀？这是王经理的庆功宴，没看见王经理旁边坐的是我们组长吗？人家俩才是郎才女貌一登对的，你去当什么电灯泡？不好意思，我做错了。我去下洗手间。我劝你还是趁早退出吧。淘淘哥需要的是一个能在事业上辅佐他步步高升，让他带出去应酬有面子的女人。你不是，但我可以。你懂什么？我和淘淘在上大学的时候就认识了，在他最清苦的那段日子里，是我陪他一步步走到现在的。他身上的衣服都是我洗的，他吃的饭都是我做的。我们还有共同的孩子，我把所有的青春都奉献给了他，你根本就没法比。说来说去也不过就是糟糠之妻，你以为你为他做的那些付出他会感动吗？别傻了，哪有男人不爱光鲜亮丽的女人啊。你看你满眼的皱纹，像个村姑，被他抛弃也是迟早的事儿。与其到时候被他扫地出门，不如现在主动离开，大家也都体谅。真可笑，这些话我竟无力反驳。是啊，把赌注放在别人身上注定会输得很惨，可这一次我要压给自己，把输赢的全部赢回来。这还是我之前见到那个豆豆吗？最近皮肤状态好好呀，眼周皮肤那么紧致，一根纹都没有。快说，是不是背着我用了什么好东西，偷偷内卷啊？好了好了，告诉你还不行吗？喏，就是这个，喏，这盒就送你吧。既然你都送我礼物了，那我也有一份礼物要送给你。你托我问的工作呀，有答复了，专业对口，升职空间大，没什么问题的话，明天就可以直接上岗了。真的吗？谢谢你啊，嘉兴。房子是我的婚前个人财产，车子是我爸结婚时送我的。咱俩结婚这段时间，你吃的、穿的、用的都是我买的，而且我一直用的都是自己的嫁妆，没花过你一分。所以我要求你净身出户，没问题吧？豆豆，我你呢，也不用费尽心思跟我争来抢去了，我让给你。他现在在我这儿就是个垃圾，没有用的废品。谢谢你替我解决了这一大麻烦。妹妹，你这垃圾回收再利用的习惯可真是让我佩服啊。对了，你俩要真在一起的话，婚礼的时候可一定要记得邀请我参加呀，我去祝你们白头偕老，也算是为民除害了。来，不好意思啊，来迟了。豆豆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呀？我还想问你什么意思呢？这是我的庆功宴，好像没有邀请他吧？是我自己要来的，听说嫂子升职了，恭喜恭喜啊！跟你有什么关系吗？我发现你这个人脸皮不是一般的厚啊，好像特别喜欢不请自来，
你又不是吉祥物，干嘛什么场合都要凑过来呀？像个鬼一样，阴魂不散。曹大哥，新年快乐呀！这是我给你们家准备的礼物，有你最喜欢系的蓝色领带，还有妈妈的燕窝，还有给妹妹买的大牌包包。怎么样，我贴心吧？给你们家每个人都准备了礼物。嘉兴，你也太贴心了吧！嗨，你看我这记性，就给你们家准备礼物了，没想到这还多了一个人。早知道嫂子皮肤这么糙，我就带一套护肤品过来了。她一个黄脸婆，什么护肤品用她脸上都是糟蹋。嫂子，这大过年的你身上什么味儿呀？又腥又臭的。估计是刚才在厨房里处理猪肉的味道。猪肉。开饭了。哎，嫂子，今天你过生日，应该坐上席，还是我坐这儿吧？老公，你多吃点。啊，这也太肥了吧！淘淘哥，你尝尝我这块嫩豆腐。那个是猪蹄，又不是肥肉，里面可都是胶原蛋白。那嫂子，你就更应该多吃点了，多吃点胶原蛋白补充补充，那脸看起来也不至于松松垮垮的。他就算了吧，都胖成啥了。其实嫂子身材挺好的，最起码冬天不怕冷，不像我一到冬天就手脚冰凉，小时候都是靠淘淘哥给我暖手的。走吧，正好。你再去买一张吧，嘉欣也要看。连我们的纪念日他都要一起吗？我就不明白这纪念日有什么好过的。你说你出门也不知道收拾一下，本来脸就黄，这灯光一照跟个女鬼似的，还好意思过纪念日。票给我，我跟嘉欣去看。这一刻我才明白，与其浪费时间在这种没有边界感的人身上，不如努力优秀，提升自己。恭喜啊，杨经理！哇，这当了经理果然不一样，整个人都散发着高贵的气质，感觉连皮肤都在发光。哎，你快别恭维我了啊！你最近皮肤变得好好啊，是不是做了什么美颜项目？快给我种个草！我哪有那闲情逸致啊？不过最近我皮肤确实是好了很多，主要还是因为用了这个。这袋送你了，今晚请大家吃饭，华富酒店二楼啊，大家下班了都来。豆豆，这么多人看着呢，大好的日子别闹得太难看。再说我们两个又没什么，嘉欣管我叫哥哥，我就把他当妹妹看待。人家今天好心来祝贺你，你也得照顾一下别人的感受吧。我照顾他的感受，那你照顾过我的感受吗？是不是有个白莲花天天在你身边咯咯咯的叫着，你还挺有优越感啊？臭泥鳅沾点海水，还真当自己是海鲜了。你以为你不主动不拒绝就不用为你的越界的行为负责了是吗？听好了，以前是我顾忌太多才放任了你们两个暧昧不清的关系，但从今往后要再有人敢骑到我头上来，就算鱼不会死网也一定会破。今天要么他滚，要么你们两个一起滚。毕竟我只叫了我们这一桌人的菜，我也没想到会多一个人。